消起是机铁时的设计，小飞象可爱，喜欢跳跳舞。现在手账被越来越多人知道，但凡手账周边，认真的麻烦各位用点心。白菜品质卖出车厘子的价格，白菜都会伤心。草莓水果，内页质量最多值10块，结果要120斤。我那个草莓熊的封面买了，有多少人像我一样期待这个 IP， 但收到之后很失望呢？拜托 IP 联名用点心啊，特别是手账用品。
期待